最近搬了新家，朋友们都过来帮忙，今天邀请他们来家里吃顿饭，做个啤酒小龙虾犒劳一下他们，减一份能量，宵夜小霸王。我做小龙虾的秘诀就是放火锅底料和啤酒，这两样都是跟着我爸学的，因为火锅底料基本上是万能的，啤酒可以去腥增加鲜味。这款青岛白啤是全麦酿造的，所以果香浓郁，剩下的加水没过小龙虾就好了。吃着热辣的小龙虾，喝着清新的啤酒，和朋友在一起的时光就是简单舒适的。小龙虾吃的差不多的时候，记得来一碗清水面哦，快乐加倍。